昨天因為你們講睡了這個床，那個枕頭那個鼻鼾聲啊，唔會咁大聲啊。我又覺得啦，昨天我老公的那個鼻鼾聲真的是沒有這樣大聲的。我老公的鼻鼾聲呢，他是好像突破這樣子咯，哐哐。然後昨天我有聽到，他也是還有，只是講他真的是沒有這樣大聲，他沒有以前的那個我車到轉快快，昨天沒有這樣大聲。我也是有跟我老公講，我講你的那個鼻鼾聲沒有這樣大聲，我老公講是咩？他還問我，怎麼沒有錄給他聽？